好，那各位同学，那我们现在呢，这个第11章啊，108课纲非传统加工啊，那疫情的关系啊，然后我们现在又延长了哈，这疫情从中部又开始往南部啊蔓延啊，那大家要注意这个身体健康。那没有关系啊，我们一样可以利用线上的方式啊来这个学习啊。那我们上一节课讲到了什么？上一节课讲到了这个化学取代法，它本身是化学式处理法的其中之一个。啊，你如果忘记的话，你可能要前情提要哦。我们现在在讲的都是这些粉末的制造方法哈。粉末制造方法有机械式的处理法，有化学式的处理法，还有电化式的处理法，这3种。那我们前面那2种都已经介绍完了。所以我们接下来介绍第3种啊，这个是第2种的哦，啊，那开始介绍第3种电化式的处理法，这个也是制造粉末的重要方法之一。好，老师再强调一次哈，你如果第11章你要见树又见林，好，粉末的制造啊，粉末的成型、压缩成型啊、烧结，这个都是重要的。所以我们现在在讲就是第一个重点，粉末的制造。好，你可以快转多听几次，哦，对你们的这个考试非常有帮助。好，来，我们来看一下电化式的处理法，它又叫做电解沉积法。哎，这个重要啊，请划线哦。我有的版本就直接简缩成叫做电解法哦，所以你这个沉积你把加一个括号，哎，加一个括号。好，那它本身就有点像是电镀。我看看这里有，有这里画线，我先把重点帮你勾出来啊。这个方法跟电镀原理非常类似啊。好，你如果忘记了什么是电镀，你一定要回去复习第6章啊。第6章表面处理这一课，对不对？所以老师在线上课程刚才有跟各位讲，为什么要各位回去复习一下第6章哦？因为表面处理就会讲到电镀。好，电解这些概念。好，那它是怎么做的呢？它是用低碳钢板啊，把低碳钢圈起来，放在电解槽的阳极。我看图给你看哦，来看一下，这个有没有看到？这个钢棒有没有是阳极？是吧？正极就是阳极啊。这是什么钢？现在课本上写上去，这叫低碳钢。低碳钢。好。我们回来哦，放在阳极。那不锈钢板呢，就放在阴极。不锈钢板它会放在最下面，在这里有没有？放在下面这个不锈钢板哦。然后呢，就通电，通电流，然后呢，电流是这个正的嘛，负电荷是负的嘛，所以电流就从这里走，从正极走出来。然后呢，它开始就会有这些沉积粉末，沉积粉末。这个沉积粉末是什么呢？沉积粉末就是铁粉，你现在写上去就是铁粉，啊。那这个我们当然得到这种铁粉冲洗，再去打碎，就会得到这种粉末。所以这个本身也是粉末的制造方法之一。好，来，我帮你画重点了，来。对，阴极会得到铁粉，然后它还会经过冲碎打碎。冲洗打碎就得到粉末，11/6，对，就是这个图哈。那这种粉末硬度很高，是的需要经过推火软化制造铜粉的时候，你铜材就放阳极，铅合金做阴极。所以换句话说，你看你要得到什么粉？如果你要制造铜粉，你铜材就放阳极来。对不对？阳极就放这个地方。你如果要制造铁粉，我们就放低碳钢，对不对？好，看你是制造铜粉，你这个主要这个上面这个东西就会决定你要制造什么粉末，这样好不好？好，来，所以这个如果你制造铜粉、铜材，做在阳极这个圈起来那它可以做哪些粉末的制造？老师念一次给你听。铁、铜、镍、锌、银、锡等粉末的制造，
那这个重点在于它是跟电镀原理相同，很类似哦。哦，重点还有是纯度极高，哎，圈起来。我甚至可以告诉你啦，啊，是纯度最高。你现在写上去，纯度最高，现在写。哎，你如果有印象的话，之前老师在讲那个化学式处理法、还原法，有没有跟你说它也是纯度粉末相当高？对啊，粉末大家都很高，纯度都很高，但是你总要一个最高的吧？最高就是这个电化式处理法，这样好不好？哦，那这个电镀，如果你还不清楚的话，你一定要回去复习表面处理防锈蚀那一块。OK， 好，那这样很快的电化式处理法就讲完了。好，考试很爱考纯度最高的是哪一个？你有时候你有印象，你就读前面的。老师，我好像印象还原法纯度高，你一定要找到最高级，考试会考那个最高级的，好不好？好，那接下来我们讲粉末的混合。混合就是我们上次有说过嘛，你这个制造，再来就是混粉，再来是压缩，再来是烧结。这个我有教你口诀记啊，这荤要结。如果你忘了，赶快回去复习一下。我教你口诀怎么记这个顺序。好，混粉是第二个，它本身没有那么重要。好，混合把它圈起来，混粉圈起来，其实就是搅拌你可以写上去就是搅拌啊。那搅拌有两种，一种是不同成分不同成分圈起来，一种叫做不同力度。力度你还有没有印象？力度又叫做细度，它本身是一种特性金属粉末特性我们前面有讲哦，你如果忘记这里，力度就是粗细程度大小程度就叫做力度。好，来哦，开始来哦。这边来，所以混粉有两种，一种是不同成分比如说是两种金属粉末，对不对？这叫不同成分。另外一种叫做不同力度，不同力度是说同一种金属，但是它的颗粒的大小不一样，这样知道吗？好，那接下来呢，它里面呢会加这个硬脂酸锂或者是硬脂酸锌当做这个润滑剂，像石墨它本身也是润滑剂，有没有印象？如果你有印象的话，像那个轴承的制造，你还有没有印象？我们以前在讲铸造或怎么样的，都多多少少会带到石墨这种东西，对不对？好，那加这两个，你把它画线这个要画线加润滑剂。那加这两个有什么用呢？因为了要助于脱模啦，你的粉末里面因为要有摩擦力嘛，所以它就会要加这两个东西硬脂酸锂、硬脂酸锌加石墨这个东西。是顺便补充一下好了各位同学你也顺便写，好吧？这石墨东西常常当润滑剂。我可能在那个轴承那边机械原理轴承都会讲到像那个什么青铜轴承有没有？我们都会加石墨，你写一下吧。青铜轴承会加石墨当润滑剂，这样 OK 吗？好，你大概知道一下这个硬脂酸锂、硬脂酸锌石墨它本身都是润滑剂，这样 OK 哈？好，那这个刚才就是电解沉积法，也就是电解法那刚才讲的这电化式处理法、电解沉积法，这个你要赶快，这是刚才讲过这个图啦好，来，再来，他继续讲这个混粉也就是混合，这边再强调就是必须要均匀，均匀就是分布均匀意思对不对？那当初我们介绍应该有讲了，在这里有没有分布均匀因为当初我们在讲这个金属粉末的特性的时候，就特别强调一下颗粒大小、粗细这种分布这就是在讲它的均匀。好，来那为什么要均匀呢？以免产品产生偏稀
避免污染或劣化。好，这里有一个很奇妙的东西哦，劣化是因为过度的混合。来把它圈起来。这讲的就很深了啦。等到去业界再让你再让你研究了。我们在这个目前先不要做太多的琢磨。好。那这个其他的就给你参照了哈。他这里说图之11之7是一些可用的混合设备形式并且已经逐渐的结合为处理器控制，以改善维持一定的混合品质，应该是有图啦。有常见的金属粉末混合或调制设备的几何示意图，有桶式的旋转方体、双锥体、V 型，像这个就是 V 型的混合机，有没有？好，给大家参照一下。好，接下来下一个就是在讲压结成型法。压结成型法重要啊。这个是5颗星，这是考试重点，所以那个混粉就没有太多琢磨了哈。来，压结成型，先把压结撑起来啊。那压结法压结成型法有哪些方法呢？第一个是压制法，我们先稍微带一下哈，主要几种压制法。离心力压制法，离心力圈起来这个就跟以前那个离心铸造法很像。这有没有写？没有啊。离心压制法就跟以前的离心铸造法，铸造你还有没有印象？是第几章？第3章。机械制造第3章有铸造。你如果忘记，赶快回去复习。好，再来我们看看压结成型法还有什么？第3种叫滑铸法。有没有第4种？有哦，你们稍微先见树又见林。第4种叫做挤制法。第5种重力烧结法。重力烧结法重要。我先把重要的先给你勾一下。第6个滚压法。第7个等压模法。还蛮多的呢。第8个爆炸模压制法。第9个金属纤维法。好，所以你看这些压结成型法有几个？有9个，对不对？当然这是重点那如果重点中的重点，老师就会认为是这个重力烧结法，就是刚才老师有叫你先打一个重点，好吧？那其他的都有重要次要如果考试时间很赶，你一定要先看一下重力烧结法，好吧？好，那我们不多说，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个压结成型法的这个叙述哈。来，他说常见的有几种？有9种嘛有9种。第一个叫做压制法，压制法11之8有它的示意图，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有这个就是压制法。你看压制法它有一种是双动作压制成膜。什么叫双动作？表示它有上跟下，上冲头下冲头，有没有？这2个都会一起把它压起来。你看有些美国的闯关游戏，它那个墙壁会把人会动有没有？压起来然后在限时间要解谜或闯关呢这种叫双动作压制成膜那其实就是把混合好的粉末放在这个钢模穴中，对不对？它这个大概都会有液压然后从上下冲头朝中间移动然后一压产品形状就出来了。那这个重点是什么？这个是重点，粉末的压缩比是3:1也就是你装料的高度或深度大概是你成品高度的3倍。这样知道吗？那你粉末里面刚才有说过它会经过混粉，对不对？混粉，来你看它这里就混粉，这里写上去，这里有压缩比，把你压缩比圈起来。
压缩比就是刚刚老师说的嘛，哈，好来，如果是铜粉和铁粉，你的压缩比是2.5:1，那如果是一般的，就是3倍，这样知道吗？啊，一般的就是3倍，也就是3:1啊。所以刚才这个有没有？这个粉末的压缩比是3:1，请问这个是指一般金属粉末，还是指铜粉与铁粉？不是啊，是指一般金属粉末。所以你这里旁边写一下一般，这样知道吗？哦，一般。不过重点会考铜粉与铁粉的压缩比是2.5:1，也就是不到3呐、不到3，这样 OK 吗？好，那初步压结完的这个粉末，像这个东西，这个叫做生压块啊，或者叫做压实毛胚件啊，或者叫生压胚，也有人这样讲啊，生压胚啊，胚这样写啊，有各种讲法啊，你稍微补充一下，生压块、生压胚，或叫压实毛胚件 （Green Compact） 啊，这个东西。OK， 好，那大概这里这个像冲头的施力大小、受粉末性质、工作性质影响、材料硬脆、密度要求高的时候，所需要的压力是较大的。是啊，这个用想也知道嘛，哈，你密度要高，你当然压的力量要大一点，这样了解哈。好，那大概一下压制法就讲完了。好，再来第二个叫做离心力压制法。离心力压制法就会让我想到离心铸造法，机械制造第3章。哦，来我们看一下离心铸造。所以你们在读的时候一定要跟这个第3章啊一起读。好，那它是做什么？它就是会有一个高速的旋转模穴，然后呢用离心力产生压力，哦，使粉末成型。这个方法可以得到密度均匀的，但是呢，这里划重点，它有什么限制？仅限于比重较大的金属粉末，像是碳化物。碳化物这个东西比重大就是密度大啊，密度大哦。然后它呢会适合制造这个，碳化物这个要划重点哦，好吧？这个碳化物常常出现，常常考哈，这个要划重点哦，比重大哦，哦。然后呢，一般由离心力所产生的压力其使用范围，这个你稍微看过就可以了啊。由于离心力是产生径向或辐射线的方向啊，径向就是直径嘛，因为它这样旋转嘛哈。这样，这叫直径方向，有没有？啊，你稍微画一下图，可能可以帮助自己了解哈。所以只适合形状单一的单一截面，如套筒圆柱。对，形状简单画起来，啊，形状简单画重点起来，形状简单，适合制造形状简单的。好，要不然就是比重大的，密度大了，比重就是密度了。我自己就简单写符号都。好不好？自己写密度啊，密度大，这样 OK 哈。好，这样离心力压制法就讲完了哦。啊，好，再来第3个叫做滑铸法。滑铸法啊，滑铸法圈起来。滑铸法是什么？我先帮你，对，优点是什么？你这个要知道，这要先画线。优点是可以制造较大的多孔性基件，以及施工简单，尺寸形状不受限制。圈起来，滑出法比较大的，我们看看有没有什么比较大的东西。有哇，你看这个就是滑铸法，你看它做的东西是不是很大颗啊？有没有看到？哦，这要两个人一起搬呢。哦，这就是滑铸法。好，那你看呢、他这里在讲什么？滑铸法是将金属粉末做成糊状的混合后浇入石膏模里面啊。我们看图讲啊，浇入石膏模里面有没有看到？浇入石膏模里面，对不对？那石膏模它有多孔性嘛，对不对？你知道石膏是有洞的吗？所以人生病不是会打石膏吗？为什么？因为石膏有透气呀、你这个皮肤、手背啊、脚啊，打上石膏才不会
不透气啊，不透气，皮肤就会长疹子啊。哦，所以你现在知道哈、石膏膜是有多孔性的哦。哦，然后呢，液体它就会被它吸收嘛。哦，然后表面呢，它就会先凝着，因为它进去，它刚才有说过，它是像浆糊状的，对不对？那浆糊浇下去之后，它液体是不是就会被这些石膏吸收？对不对？就会凝结成这个里面就开始凝结成半干的这种粘结块，最后就会成型，这样知道吗？然后成型之后就把它倒出来。哦，哎，这个石膏东西，你们有没有看过一种地垫？地垫他们叫做这个，有一种叫什么的忘记了。地垫它是现在有一种地垫是硬的，硬的哦，然后脚踩上去，哎，它会吸水，因为它利用它多好像叫什么找啊，突然忘记。有的墙壁也用这个东西做什么？哎，地垫它是硬的，然后它是多孔性的，水就会被它吸了。有些杯垫也是这样做哦，好像是陶瓷还是什么啊？怎么熊熊现在突然想不起来了？去 IKEA 啊，去那些特利屋啊，都有看到他们在卖哦，那种就跟那种石膏有多孔性一样，这样好不好？好，那这个你就把它画起来，画起来，好不好？好，那接下来讲完华住法你就知道它是大的哦，多孔，它大概是怎么样？然后进去是浆糊状的它会吸水，为什么？因为石膏有多孔性，石膏膜有多孔性。好，再来，时间几点了？哇，快下课了，还是今天就讲到这里啊？还是几字法下次再讲好了。好，那这个几字法下次再讲好了，好不好？今天讲到这个华住法重点是什么？重点是你要知道，我们今天讲的重点大概是在讲混合混粉这边。好，混粉这个是没有比较不重要，但是呢，这里的压结成心法这里是重要的，好不好？好，那我们今天上课就讲到这里。那各位同学，你记得要线上签退哦，好吧？那我们下一次再继续，接续着第11章非传统加工108课纲继续讲下去。OK，拜拜。